招呼动算，学姐黄静莹竞选服务处成立大会，找来同党议员候选人来站台。昔日长官台北市长候选人黄珊珊不缺席，一来就送上一个温暖拥抱。在这半年，我在士林北投真的是跑遍了各个地方，大家可以看到，从我的肤色就知道我非常认真。黄静莹黑了一圈，勤跑行程拼胜选。黄珊珊更在红豆笔上逐一烙印学姐的名字。这场服务处成立大会，民众党候选人几乎都来相挺，就唯独同选区民众党立委候选人陈思宇不见人影。谢谢。跟思宇一起来。其实我们所有的候选人都可以一起来。那我相信，其实，在不同的地方，然后在不同的角落，大家都一起正在努力着。关键合集非常重要，喊话一起努力。但士林北投25人抢12席，竞争激烈。民众党首次征战就提2席，就怕瓜分票源。只要愿意找我站台的，我都会尽量去，时间可以的话。黄珊珊谁都不得罪，拼2席全上，但黄静莹、陈思宇始终后不见后，双输心结，传言甚嚣尘上。3立新闻刘安健、黄大峰、尤仁博台北报道。